稍微安静一下，因为这边路边有点吵，现在讲的时候大家安静一下。现在有请张老师。这个挺高兴啊，这一次是利用到香港参加活动这个机会啊，这个提前给你们杨馆长这个联系以后，说想让过来以后给大家上一节课，我也是很高兴这个利用这个机会和大家见面啊。这一次呢，我讲课呢不像这个有些讲这个很多这些形式啊，什么这个源流啊，我主要是讲一些有利于大家练拳的一些注意事项。比如说这位太极拳对周身各部位的要求的具体标准是什么，也就是说你知道了他这个要求，然后怎样才能做到啊，怎样才能做到他这个要求，这是咱们现在就是正在练拳这个过程中需要注意的啊。好，那个先这个把这个陈氏太极拳对周身各部位的要求啊，整体上给大家来分析一下啊。第一就是从头部开始叫虚灵顶定啊，怎样才能做到虚灵顶定呢？很多人一个是在练拳过程中啊，这个容易出现的问题，摇头晃脑啊，他这个这样子的就把顶劲丢掉了，顶劲一丢掉，你顶离说你没有了一个主心骨，也就是说你这个真正是靠这个人就是精气神都在顶劲灵气的情况下才能表现出来啊。其他那个就周身各个部位要求放松下沉啊，但是顶劲不能失，这个在太极拳当中不但是陈氏太极拳要求，而且是所有的太极拳都强调这一点。这一点上就是杨氏太极拳的一代宗师杨成甫也曾经这个强调过，就是说不懂顶头拳白练三十年，他就是说你如果顶定丢了，你这个拳再练你都找不到方向啊。怎样叫灵气顶劲灵气呢？首先你这个意识上是感觉到是上边有根绳子啊，向上坠着一样啊，然后这个下颚呢要微微开内收，就错了一点啊。你平时练拳如果这样，你就没有顶劲失到后面，如果是这一低头顶劲就前面的丢了啊，把下颚内收上面，这是最关键的。以前讲的话，就比如说穿衣服的这个，比如说这个衣服这个后领，他要求你这个这样，你正常好多人容易这样，这要看图了，在练拳过程中更不能注意，所以说要啥呢？你看，向后靠，好吧，向后靠。你比如说这里有衣领的话，你的脖子要靠近你的衣领。靠近衣领以后，但是还不能仰脸，要下颚这一内收，这样子马上这个感觉都不一样啊，和这种这懒洋洋的这摇头晃脑这种就不同了。这一点你在练拳的时候你体会一下就知道了啊。然后松肩沉肘啊，咱们太极拳最强调的是一个松，放松是太极拳在前期练习最重要的啊。但是怎样做到松呢？这个不容易把握这个尺度啊。好多人在松肩沉肘，很多人理解成啥呢？到定式以后像懒大衣，拉到头了以后，就把定丢掉，他认为这样就松了，那个实际上就丢了，叫丢劲。太极拳在练习过程中既不能顶劲又不能丢劲，所以丢劲是显然是不对的啊。另外呢还不能把这个劲彻底的卸掉，叫
松是松开，把劲松开，不是松丢松懈啊。所以说每一个定式，在定式到位以后呢，要求的是已经到位了，是松肩沉肘坐稳，是这样，本身是松好了，然后呢是舒展的向外，不是说这个劲整个都丢掉，包括这个单边都是这种劲，拉到头以后，它这个是松肩沉肘坐稳，出来这个劲呢，那有一个你看禅师劲继续走的这种感觉，撵出来的劲，撵出来的，也就是说，具体讲到里面，我等会再讲。在里面这个练习的这个注意事项，现在就是你要理解这个太极拳既不能挺直，你比如说有些地方你伸得挺直，包括连着红拳打出来以后，这个都不对。太极拳讲究要留余，所有的动作腿不能整体上蹬直，手也不能伸直，要留点余地，留点余地是为了你更好的变化也就是留着一点余力，就是为你这个变化可以加快速度所以说即使是在打发劲的时候也是打个八九分留上一两分不要整个把全身的劲都去往外打，最后呢连自己的平衡都掌握不住了。咱们严肃空间强调的是通过劲起于脚，行于腿主枕于腰，通过肩肘达于烧脚，这是它整个运动路线。然后呢这边呢要求左边呢要这个肘向后拉，形成一个对称的发力对称的发力刚好这个起到一个啥呢，一下子刹车的一个动作，这边是加速度，然后马上把这劲要刹住这样子，这个才能在瞬间把这种松活弹动的爆发力展示出来。如果是你全是往前加力，你这个是如果没打中人，你整个身体你就前倾就摘出去同时呢，你比如说这个你没有给自己留点余力，而保持一点这个重心的平衡这些。就是这一点，从通过这个松肩沉肘要了解啥呢，我们松肩沉肘目的是不要僵硬，把这个劲呢能够松下来，而不是彻底丢掉这一点要注意。然后含胸趴腰这一点呢很多人容易错误理解，这个人体这个生理的自然这个弯曲是四个生理弯曲，一个你看颈椎、胸椎、腰椎这个尾闾，这个通过的咱们这个你看下颌内收顶颈菱起是为了把这个颈椎让它拔伸然后你看颈椎是原来这等于说是都没有黑板的那个具体那个颈椎是往前的，这个弯曲是这个往前的往前这个弯曲。然后胸椎呢顶着向后的，咱们这个含胸呢就是说整个保持你胸椎的这个基础上是让它拉伸，也就是到腰椎又向前了，腰椎这个地方又向前了。但是最容易出现的问题就是很多人含胸趴腰把它变成啥来，就是这叫趴腰。实际上这样子呢，你把你这个腰的地方变成一个死的弯度，让你这个地方呢内气不容易畅通这样子上下体，你就是上身肢体部位、上身躯干部位和下边形成一个脱节。所以说腰当胯是人体这个连接上下体的枢纽，这一块一定要让它通畅一定要让它松活，这样的上下才能够配合到一起。如果这个地方要断了，
那就是不能上下抢水，周身一江啊。所以说真正要做到趴腰呢，并不是说我这个腰使劲上去忘了就趴腰，而是啥呢，让这个在松胯的前提下让这个往下啊，这个时候往下尾闾下垂，形成一个上下的坠，就好像这个秤砣一样，在下面有一个坠拉的一个感觉，然后下颚内收顶劲灵紧，形成了向上的一个顶劲，这样的让整个躯干部位形成一个完整的一张弓。有些经常练拳看过理论的都知道，一身背武功，背武功是啥呢，最主要就是这个身功，身功形成以后就是这个两个手两个腿，它这个横劲撑起来，在横劲不丢的情况下又没有挺直，它自然就形成弓了，所以就是饱满。咱们这个有些了解的你知道，这个太极拳又被称为啥，叫横劲拳。为什么叫横劲拳呢，它从起势开始啊，所有的动作都不能丢劲，也就是一招一式都是在这个在比较那个饱满的情况下训练，而不能说还是这个姿势我这样子就丢了啊。所以说横劲在太极八法当中是被称为是第一啊，你看横捋几按踩裂肘靠，但是它又是啥贯穿始终的，在所有的动作横劲不能丢，所以在练拳的时候怎样踢，哎我这点空了丢了，那就是肯定是有问题的，需要调整啊。这一方面呢，希望下面大家练习的时候，你比如说横你这样横，这边你看这个腕骨都没有撑开，这那横就是要饱满，发了个劲，一个是后边呢让这个背上你看要撑开，不要弄成这样要撑开，前面呢你看这些弧都要撑起来，既不能挺直又不能丢掉，这是中庸。在太极拳是符合儒家道家佛家这个很多原理，就是相通了，它不是完全是道家的东西你像这个中庸在太极上不管是个人这个练习还是在推手当中都是非常强调的，不贪既不能贪，贪就是说就好像是你一个国家人，你的国界线就在这儿，我就到我这个位置这就不卑不亢，我是我的我一定要拿住，然后你过去那边那是别人的，那我就我不能往那去，那就是说保持这个，我既不能妥协，我又不能就霸道，这就是咱们太极所追求的这种原理包括咱们的立身中正虚灵顶劲这些东西呢，在练拳当中是这样体会的，这样展示的，在这个处事做人当中也是这样要求，你一个拳练好了就是对你一个人的修炼。所以我经常讲就是学太极等于说是从结缘太极，从你有机会了解到太极你比如说你现在一接触，哎呀这个太极拳很好，哎呀我要是早几年我是十年前我要练，你看我现在练什么样，不要说这话，那个是没用，因为你从你现在接触到你要认识到它的好就不晚所以说的第一句叫结缘太极，我们要知足，然后练太极我们要知不足，在练习太极拳的过程中，你看咱们这个陈兴老前辈写的书上就学拳须知上就有要在练拳之前未曾学拳先古书，也就是要了解拳理你了解拳理以后你就知道你应该往哪个方向去努力，虽然尽管你还做不到，但你知道往哪个方向去，这样子你在练拳的时候你都知道我哪些地方是我的缺陷，哪些地方是我的不足，所以说就是学练太极我们要知不足，
学这一我们要不知，不要说哎呀我现在已经是老资格了，他们都没我练得好，我现在在我的水平我还用这跟谁练，这就错误了啊。学太极是永远无止境，咱们这个太极拳上讲就是终生不能尽其妙啊，因为他这个是博大精深的，每一个人包括我的水平呢是不算什么高手，包括那些大师们在内，可以说只能说尽可能的缩小与正确之间的差距啊，不能说我就是顶峰了，我不需要进步了，如果有这种思想就说明他太浅薄了啊。所以说练太极拳的过程就是我们自我整个自我修炼的过程啊。我把这个练太极拳你看分这个三个阶段啊，第一个阶段就是强身健体，很多人开始练太极的时候就是说啊，身体上由于你看工作劳累啊，身体这样那样都有了不少的毛病啊，坐办公室还颈椎腰椎甚至这个整个这个身体这种亚健康的状态都比较多，但通过练太极效果会非常明显啊。你练一段时间以后达到一定程度了，你体格体质都健壮起来啊，都好起来的时候，你自然就是要往深处走的话就要了解一下他内在的实战基地这些内容，这样子呢会更加增强你对你太极拳的这种兴趣。所以说呢到第二个阶段就是啥呢，第一个阶段强身健，第二个阶段就是防身自卫啊，这是第二个防身自卫，你达到一定程度也就是说你实战能力比较强了啊，随便一般的人你随便都能摔得倒了，这时候就不敢再发展这一块了，要再发展就容易啥呢，容易变成见谁都想欺负，我见谁都想练练试试用用啊，那就需要啥呢，修身养性，这一修身养性哎你就又收敛了，这样子的你又保持那种中庸状态，哎人不犯我我不犯人，我不能因为练了功夫我有这个实战能力我见谁都想动手，那就错了啊，咱只能说保持一个啥呀，哎你来欺负我的时候朋友我可以这个去应对，你来打我更可以，所以你可能吃亏更多，哎这是我们强调的宗旨啊，并不是说讲用法教用法是为了让你到处去欺负人，那就不对了啊，这里边这有差的事啊。然后刚才讲这个含胸塌腰，塌腰这一点是很多人这个迷惑的地方，因为好多人讲究就是说这个这一片又讲究让犯腿又是什么松胯什么，我认为应该啥呢，首先在保持松胯的前提下，因为好多人练拳不松胯，他说胯是这样顶着的啊，包括有些没练的尤其是初学的，这是最容易发现的，你这里我们一松这劲才能下得去，也就是说咱们在练拳整个的过程中就好像你在坐在那个凳子上一样，你把胯松下来向后走啊，这样的尾闾向下一个垂线，两个膝关节这里向下一个垂线，形成一个一直不停在变化的一个三角形的这种变化，而不能出现啥呢，比如说有些人把这个腿都使劲往前顶，你这样一看好像这个腿和你的臀部都在一条线上，这是错误啊，咱们这个是要求的，哎你两个脚这一条线你看往向后松，你看这两个是这一个，然后臀部往下对着又一个点，这样子你才能胯才能松得下，胯松胯实际上就是收，要收胯啊，在胯松下来这个前提下让你这个啥呢，尾闾下在胯松口的时候不要成这种撅屁股挖腰，尾闾下垂，这样与你的顶劲形成一个拉力啊，这个这张功才能形成啊，你在练习的时候
你注意一点就知道了啊，千万不要被误导为那种好像腰使劲向里望了那叫塌腰啊，那是错误啊。这一点希望在练习的时候要注意。然后呢，屈膝松胯，屈膝松胯要求这不是胯松下来屈膝，然后呢开刀啊。咱们这个太极拳里这个开刀，它是你看很饱满的向外的撑劲，这个是最容易犯的毛病是啥呢？有些你们在这可能说相对来说咱们这个要求的人不一样啊，你可能有很多毛病就还就没有出现，都已经是让你注意了。有些在外面练的是千奇百怪，什么样的都有。比如说开刀，大家经常开刀圆刀，这陈师太就一直强调的。那你们开成啥呢？有些人就练得使劲在那开，这样的你使劲一开了以后，这里顶死了，你站也站不稳，这里一顶死，你没有合劲。真正的刀在哪里？不是说你往西越开就叫刀越开，这是也是一个错误的观点。需要啥呢？刀是在。哎，你这个会阴穴，也就是与你的头顶百会穴上下相对的躯干部位正下面那个部位，那叫会阴穴。会阴穴呢，会阴穴这个地方开才是真正的叫开裆。所以说呢，你去使劲向外撑并不叫开裆，真正的开裆叫啥呢？你看你的腿是这样前后都开才叫开裆。所以说呢，咱们拳上尤其在练拳，来扎一啊单边啊，经常强调就是啥呢？开手的时候让你这个虚脚好像我的手指上三根绳子拴着这个虚脚这个脚尖一样开手的时候看到这就禅师镜把那个脚扣回来了啊，这顶着说是合劲有然后通过这个放松下沉再向外开，这样的你知道合好劲的情况，你再开它都不会过。好不容易是啥呢？是这里脚一直不扣，这虚脚这个扣脚尖啊，在这个拳里是非常重要的。好多人甚至有些很多大师都不注意，都是稀里糊涂就过去了。你看你不扣的时候，你使劲撑它直接蹲好了，你让它扣脚尖，扣脚尖他老扣不回来，因为他你已经撑成这样，他肯定回不来。咱们是应该啥呢？先扣脚尖，脚尖扣好了以后，最少你再扣平，在这基础上，我再向外翻，翻到不能再翻，那劲就是比较饱满啊。这样子，在开裆上、圆裆上，强调的就是啥？咱们拳上也经常讲，开。